男友的秘密。干嘛呢？下来玩啊！我气门芯坏了，你们让我游泳。气门芯？什么气门芯？是想骂你啊？我也放过，海英把我照顾可好了，让花花给你上药吧，偏不告诉我。怎么样？严重了吧？我去，这事儿你还瞒着呀？你瞒得住吗？瞒不住也得瞒啊。我得维持我在花花心中的完美形象啊！前天他爸来看我们，差点就穿帮了。花儿，今天第一次见你爸，也不知道叔叔喜欢些啥。你别紧张，就一普通小老头，没事啊。来了。小玉，真是我从老家带过来的酒，喝一杯。爸，他不能喝酒。哟呵，哎，谢谢叔叔。但是我没想到，那一杯酒下肚，我的痔疮就犯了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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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啊，美酒啊，美酒，用品味。再来一杯，你还说他不能喝酒，他不挺能喝的吗？好，满上满上。哎呀，疼疼疼疼疼疼腾飞的雄鹰啊，我们56个民族。是一家，三三三三起喽！就冲你这句话，咱们再喝一杯，满上，满上满上满上，干！哎，我喜欢你，哎，来来来来来。条件一般，但是我告诉你一句话，这有志者事竟成。我有志，我真有志。有志就好，有我女儿，全得你照顾了。我去，都这样了你还瞒着呢？我脸皮薄，真不好意思说，而且我现在越来越严重了。我漏血了，要不然我嫁祸给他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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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被他发现了，我一定死得很惨。大功告成，这技术，这审美。这幅小鸡啄米图简直是天衣无缝，好一幅血鸡啄米图啊！我真佩服你，赶紧让花花帮你上药吧。上药怎么能让花花来上呢？那不更丢人吗？再说我自己也能上，一定不能让花花听到。我跟你们说了，回家了。哎，等等等等，我这有一偏方，特别管用。
好偏方。高海宝，你这大蒜算什么偏方啊？我现在病情都恶化了，我不可能啊！你是不是没多岁了？不管了，不管了，不管了！我现在疼的，连伤药都下不去手了。我想通了，你帮我跟花花说吧。我，你怎么这么恶心？要说自己说去。行啊，我们家花花也没个心理准备，我怕吓住他。再说了，他万一要是不答应的话，我得多丢脸呢。我回来了。回来了，挺早的啊。我先去换衣服啊。看来我只能豁出去了。您愿意嫁给梁有德先生以及王安迪先生，无论富有或贫。这事儿跟他说之前，得先铺垫一下。无论富有或者更富有。无论健康或疾病，都那么富有了，怎么可能有疾病？对呀、啊，你看那个沈腾说的多好，我觉得咱们就是这样的。尤其这个健康问题，万一哪天我要是生病的话，你肯定不会不管我的，对吧？我永远会是你背后的女人。太好了，你永远是在我背后上药的女人。檀香，那痔疮膏里的那种麝香的味道，他应该也能接受吧？花儿，你喜欢檀香啊？是啊。那麝香你喜欢吗？还行吧，就是有点单调。我说的这种麝香嘛，用之前的确有点单调，但是用之后，味道就有点复杂了。它是像檀香一样点呢，还是像香水一样喷呢？是。木盒的，那你买它准备什么时候用啊？只有咱俩的时候用，你能接受吗？让我想一想啊，还行吧，偶尔用用也可以接受的。哦，一天三次，不知道算不算是偶尔。这个手，这柔软的皮肤，这灵活的手指，真是一把上药的好手。就是这指甲有点长，这上药的时候不得把手套戳破了。你干嘛呢？没事，我就是看你这个手指甲有点长，你要不剪剪吧？才不剪呢，我明天还要去镶个钻，这不灵不灵的多好看呢。还要镶钻，那得多疼啊！他那宝贝指甲，他肯定不舍得剪，可是为了我就剪一个，不知道他愿不愿意。志明，你看上去怎么不高兴啊？你要是有什么想说的呢，你就说；有什么想做的呢，就放手大胆去做。我永远支持你，知道吗？她真是一个善解人意的女朋友，我一开始就不该瞒着她的。哇，你真是太好了！有件事呢，我现在就要告诉你。其实我得了痔疮，你愿意帮我涂药膏吗？我愿意。本集为岳父喝了笑哈哈，我的屁股炸开花的老村民酒，轻轻点赞。